台股今天难看了，难敌强大的卖压，盘中虽然一度是拉到啊只小跌不到20点，不过呢电子股、金融、全指股遭到了无情的砍杀，指数直接就贯破了季线8750点的支撑，兔年开红盘以来已经大跌超过500点了，加权股价指数中场下跌226.7点，跌幅2.56%，收在8609.86点，成交值台币1721.43亿元，也创下了今年第二大量。法人说，兔年开红盘以来呢，指数连杀了4根的黑棒。今天盘中虽然见到反弹的力道，但是呢，还是不敌外资强大的卖压。